这个杜苏芮台风目前在高雄的状况，那可以看到呢，目前5月晚的时候，现在真的是有台风来的感觉了，因为可以看到呢，目前在这个市区这边呢，风雨也是非常的大哦，可以看到前方呢，在雨是不断的泼洒下来之外呢，在前方也是雾茫茫的一片。那么可以看到，因为我们现在位置呢是在前镇凯旋路这边，旁边呢其实就是梦时代百货公司哦。那现在呢有陆续涌现车潮，是大概从百货方面这边来经过，因为很可能是因为原本呢在下午的时候用餐时间呢，其实很多人都涌入百货，想说呢高雄这边可能是无风无雨的状况。不过呢，直到这个晚上7点过后开始，就陆续出现了风雨，尤其是在晚上8点过后，这风雨更是明显的增强许多，真的是有台风来的感觉。而且呢，这个瞬间阵风呢又有达到9级哦，所以民众呢在这个骑乘回家的时候呢，还是要特别注意路上的安全。那目前呢可以看到，在这个暴风圈来讲呢，都还在高雄这边，预计呢可能是明天早上各个雨势呢还会再更明显一点哦。不过呢，根据稍早市府这边也表示说呢，市区这边是正常上班上课，只有3个原乡部落，像是呢茂林、还有那马夏以及桃园3个区域是停止上班上课的状况。那以上是目前掌握到的最新情形，将时间还给棚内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